之前答应过要带大家看看巴提富人区的生活，我来兑现承诺了。毕竟我不经常兑现承诺，建议你点个赞先。首先，我们来到了这一片地区，属于政府区，世界各地的使馆就在这个区域了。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有点像白宫的房子，就是巴基斯坦首都伊斯兰堡的政府相关区域。隔壁的一片区就是富人区了。这个设计理念就像北京以天安门为中心，这块区域就是二环三环。一眼望去，这里没有高楼建筑，每家每户都是二层小别墅，每一栋别墅都是经过设计师精心设计并指挥建筑的，自己的房子想盖成什么风格就盖成什么风格。巴基斯坦的富人很注重建筑的设计和品质，每一处角落都展现了他们对生活品味的追求。别墅内部的装修更是考究，华丽的吊灯、名贵的艺术品无不散发着奢华的氛围。院子里养鸡养狗养孔雀，还有人养鹤。别以为这里只有豪华别墅，还有各类高级会所和社交场所。巴基斯坦人热爱社交，他们会在这里聚集交流。奢华游泳池、高尔夫球场、美容院、地下酒窖、私人保镖，每一处都是一笔不小的开销。对于巴铁人来说，豪华车更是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他们的车是可以开到报销的，因此你会在大街上看到19世纪的奔驰宝马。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一家是我每天路过都要多看两眼的 house， 他家主人在墙里养鱼，前段时间可能家里有喜事，就简单装扮了一下 house， 顺便连门口的马路都一起装扮了，开了7天7夜的 party。要知道，巴基斯坦的发电站是中国在巴基斯坦一带一路项目的重要项目，能如此用电属于一种奢侈行为，不仅是金钱的象征，更是生活品味与品质的体现。